顶住，顶住，顶住！这个大，这个大，这个大。要说哪个水库跟我最有缘分，我觉得江西的这个浙灵湖、庐山西海应该当之无愧。去年我们在浙灵湖，我们挑战1000斤黄尾，把零钓黄尾这个钓法推广给我们所有喜欢钓黄尾的这些钓友。今天呢，我们在庐山西海破了我个人的这个连用的记录，钓了一条将近30斤的大连用啊。本来说呢就是差不多了，准备回去了，但是想想来这里不容易，还是想再多钓几条个头更大的，所以说继续。我们杆子现在还是用的是7.2米的这个盖世英雄的4H 大五杆啊，主线呢我们用的是中西的这个粘用翼，是7米的啊，短20公分，抛竿会更加方便一点啊。子线我们用的是6号，钩子是用7号的这个连关东，是有倒刺的啊。浮漂还是用7.5克，继续干。这个地方我们钓的这个位置啊，应该有20多米。现在我们钓的水深的话，应该是在5、6米的样子啊，老样子。来了，第一件事情我们还是干嘛呢？嘿嘿，抽窝。入水之后，浮漂只要立起来了，打掉。哎呦，来了，行啊。我这线短，出水快。你知道什么漂象吗？黑漂。黑漂。我们俩还在聊天。够刺激，爽不爽？够刺激。还要发力，还要发力，稳着一点。稳的哈。哦，翻了。翻了，看得见鱼吧？不是很大，不是很大，看得见鱼。哇，这个杆。刚好在浮台上面。我的妈！潜水艇一样。翻了，不能再下去了。抽啊！抽啊！抽！哎嘿！哎呀，完美！完美！嗯，这运气跟谁说了？哎呀，差不多大呀。嗯，差不多。哦呼！哎呀，我的个老天爷！我的个老天爷！他又在又蒸。这口多真的。我看你们还是喊我奶莲杀手，奶莲杀手啊！哎，舒服。哎呀，好累。今天用的是
6号的子线，7号的新关东。哎，漂亮漂亮，等我一下啊。啊，血盆大嘴，汤圆好吃吗？你问一下他。汤圆好吃吗？汤圆好不好吃啊？血盆大嘴。可以啊。嗯。我去。停住！这个大！我的个妈！停住！哎呦！哦好，主线的杆子，主线干到了。股票都被拖走，你看。哦哟，有鱼竿拉不起来。起码40斤呢。哎呦我的天！主线的这个杆梢这个地方干断了。主线。6号线，让你用8号，这里不用。换，赶紧换！我去，这什么鱼了？我连杆梢都没看见啊！今天啊，不是说连浮漂没，连杆梢都没看见，太恐怖了，这个鱼啊！哎，快，赶紧换！它还不是打结的地方，看一下，它还不是打结的地方段，是这个位置，看见没有？不是打结的地方段。是吧？很奇怪，就硬切嘞，这个人。这杆就刺激了嘞！我的个妈耶！牛！哎呀！哇！太稳了呀！不行了！我操！看看线就知道了。切了。哦，这个太大了，估计得有50斤。好。切了。6号子线切了，可惜了。昨天呢，准备走来着啊，已经干了一条了，但是呢，想想还是不太死心，又留下来继续钓了。今天呢，其实也是蛮有意外收获的啊，干了一条那个不是特别大，20斤左右。然后刚刚这一条呢，直接就切线了，这条应该是很大的，6号子线直接在八字环那地方切了，基本上都处于拔河的状态了。钓这个鱼呢，其实我们也不想去放湿手绳。对这个地方呢，还是有一些遗憾的，这些大的没干上来，我估计应该是30斤以上了。今天跟一竿兄2个，反正都起码是阳竿感受到鱼的拉力了，对不对？我已经切了不要的了，应该也算是不虚此行。对，不虚此行。对，但这个地方呢，我觉得现在才6月份嘛，我觉得还是有机会有时间还是要来一下。对，是的，做充分的准备，干一条稍微大一点，能破个记录，搞个40斤的就行了。对，下次空一点再来呗。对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啊，收了吧。可以的。我也要回合肥了，出来1个多星期了。好的。好，好。感谢你的陪伴。